大家好，我是璧山区融媒体中心新闻中心主播吴于燕。辛丑牛年即将到来，我们在璧山即将开通的云巴上给大家拜年了。这条云巴穿行在城市之中，承载着我们璧山人对高品质生活的向往。过去的一年，璧山区正克服新冠肺炎疫情的影响，依托比亚迪、康佳等行业龙头企业，正加快建设新能源汽车和光电信息千亿级产业集群，奋力打造科技璧山、创新璧山。新年到，祝福璧山、重庆越来越美。